尊敬的魏老师好，尊敬的我们这个开谢团的所有的师兄师姐们以及所有的义工菩萨们，晚上好。现场的所有同修们，晚上好。我是来自广州的郑书文。今天晚上呢，我想报名来参加这个分享。我们的朋友有人问我说：“你上来想分享啥呀？你第一次去参加。”但是我想啊，可能这个穿鞋的鞋紧还松，可能只有自己知道。虽然说我是第一次参加，但是我想要分享来的，分成4个点的分享。第一点，我想分享来这里的缘起，来学习这个我们长生学的缘起。第二点呢，就是那个曲折、临阵脱逃。第三点的惊喜。第4点就有个花心。那么第一点，为什么说我来学习长生学有这个缘起？有一次我跟龙华师兄2个人去上头揭阳去做义工的时候，那天我是扭到腰，那师兄马上就用长生学说，我用长生学帮你腰把你理顺一下。但是我是报了半信半疑，因为我的腰伤是经常性的会扭到腰。然后那天呢，他坐在那里，他说我帮你调理一下。结果确实经过半个小时的调理，我的腰一下松了很多，要不我基本上的腰挺不起来。但是那一刻我还不承认这就是长生学的魅力，我还在想啊，有可能是因为我坐直了，或者是因为我修学的原因，他的腰自然轻松了，所以也不怎么在意。那么前段时间呢，师兄极力推荐我说，长生学在南宁这边有开班，推荐我们10几个人过来修学。那个时候我就想到，那就修学就修学吧，我就抱着来试一试的感觉，也抱着呢跟前面师兄分享的一样，如果不行，我就临阵脱逃，像新加坡一样，不行的话我就走。因为在新加坡可能我语言不通，可能走不了，但是在这里最起码还能走得掉，是吧？所以就讲了这个想法。但是之前呢，这个去苏州做了这个7天的禅修和义工，然后30号在苏州坐火车来的时候，在路上就发烧了，可能着凉了，因为我下半夜下火车的时候着凉了。第2天早上起来，怕冷、喉咙痛、咳嗽、浑身酸痛不得了，越来越痛。到了接近南宁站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呢，我发现可能我提不动那个行李了。背了一个大包，还有领了一箱，我就跟这个向梅学长说，打个微信给他说，学长我可能参加不了，我浑身难受的不得了，可能走路的困难。那个时候我走路的很艰辛，从火车站走出来的时候走得很累。但是我跟他说，可能我去不了，他坚持鼓励我说你一定要去。那边很多师兄师姐，你去的时候他会帮你调理，肯定效果很明显。你去试试吧，这么鼓励我，但是我就想去就去吧，要不真的就临阵脱逃了。那个时候呢，我就来了。来的时候，其实好不容易从下车到服务台那段路，我要爬上去登记的时候，我都走得直喘。吃饭的时候呢，师兄们可能发现我眼神不是很好，但是我也没说。但是我还在想着，我是不是第2次阳了？说第2次阳会不会传染到他的，那更麻烦。所以抱着这样一种态度，吃完饭呢就跟大家来到这里。来到这里的时候呢，其实通过开谢啊，通过各种各样的，我们也这一种师兄们也给我摸来摸去啊，摸了哈。然后这个当天晚上呢，不是老师在问我们大家啊，说谁有夜尿的没有啊？要不有夜尿的话，师傅今天晚上的夜尿多不多啊？是不是那种状态？因为平时我都有，最起码晚上都会3年1次到2次。刚好那天晚上回去的时候，可能一个人难受，一个是非常的难受，第二个呢，再加上高烧不退，整个人很辛苦，还没退的时候倒下去就躺，洗完澡就睡着了。真的那一天晚上连起夜都没有了，不用了，然后就直接到第2天，我还不知道那天晚上我咳得那么厉害，其实我自己不知道我咳。跟我睡在一个房间的一个师兄跟我说，你昨天晚上咳得很厉害哦。
因为他也没当天跟我说，到了昨天晚上我问他，昨天晚上我是明明咳醒了，自己咳得醒了，但是我问他昨天晚上咳醒了会不会吵到你？他说你昨天晚上咳得还不厉害，你前天晚上咳得厉害，特别厉害。然后在这一块呢，其实我突然间想起啊，为什么我站上来分享？我觉得我真的是受益了。如果是我在想啊，如果是在家里得了这么一种感冒，这么一种状态的话，我估计没有一周或者10来8天，通过吃药啊，通过各种各样吊针啊，或者各种各样的一种这个护理的话，可能没那么快。但是通过前天晚上31号的晚上一天很厉害，到了1号晚上，其实我已经1号的时候已经症状减轻了很多。也浑身的疼痛也减轻了很多，其实也不怎么咳的，也不会很厉害的。但是虽然还有一点，到今天基本上完全就没有了。所以在这一块，我觉得说，谢谢大家。所以我觉得他是给我一个惊喜，一个不可思议的惊喜。所以呢，我说他是长生鞋的手，我也说他是菩萨的手。其实呢，为什么我在花苑通过这一次的认识，让我呢对长生鞋有更深的、直观的一个认识？那么，如果呢我在学这个长生鞋的时候，心里面也有个想法，就是说我业障，他原来腰椎间盘狭窄，那么这么几年来，他一直是拖了一只脚在走的，越走越没力。那我想着说，如果有可能的话，长生鞋能够给他带来帮助，70多岁老人家能够给他带来帮助，能够让他的脚，我们不敢说完全恢复，就是说有点多点力气，那真的是让我特别的，我就发心，那就一定要，不管怎么样都得去传承，去学习，去传承，去这个让更多的人来学习这个长生鞋，因为它给我们人类带来的利益。它也不是说一朝一夕的，可能带来更多的是一个无量功德。好，感恩大家，这是我的分享。